新北市环保局将从7月19号开始推出平林茶乡清碳小旅行活动，延续绿色交通、低碳教育、低碳行为，还有垃圾减量等元素。这次活动是以茶乡文化和自然生态特色为主轴，设计了深度体验和主题旅游行程，一日游只要439元，总计会有5600个名额，另外还有199元的自由行。希望透过低碳旅游，让更多的民众一起来了解平林的好山好水还有好茶。为了推广平林低碳旅游，环保局从7月19号起推出茶乡清碳小旅行，今年以茶乡文化和自然生态特色为主轴，除了全程有电动车接驳，并一别过去传统的导览方式，利用低噪音无线电系统，让民众能够完全融入导览老师的解说，却不破坏当地原生自然环境的宁静。另外还有首创六大元素节碳行动卡，希望民众到平林这个区块来，我们有六大元素的节碳行动，希望民众都能够落实的一个，亲身的一个，应该是亲身的一个体验。那民众只要体验了每一个这个项目，我们就可以集章哈，集满6个章，我们会送给民众一个精美的一个小礼物。除了让游客亲身体验六大低碳项目，这次的旅游活动加入了许多平林在地特色，不但可以采茶、制茶，行程中还安排了手压茶 DIY 制作，透过紧压包种茶的方式，让茶香可以延续更久。用紧压的方式，然后用这样的紧结，然后去包装起来，它的茶香，然后它的茶的滋味就会延长，然后也比较好携带方便，做定量的方式，然后适合冷泡、热泡都可以。这次的活动在限定行程部分有深度体验和主题旅游，并各有2种游程设计，一共有140个梯次，每梯次40人，费用为439元。另外也有天天低碳日199元的自由行行程。平林区公所表示，希望透过这样的活动，让民众体验到平林低碳的好山好水和好茶。一方面能够保护我们的生态，那一方面也让我们在地的居民能够维持一个基本的生计。所以我们也期待这样的一个活动能够持续来推动，那除了能够提供我们国人一个优质的一个生态旅游的一个环境，那也让我们为我们的一个维护我们环境的一个生态维护尽一份心力。平林茶乡清碳小旅行活动从7月11号起开放网络报名，限定行程共有5600个名额，自由行则有4600个名额。活动期间将持续到明年的5月份。活动洽询电话是2523-5448。记者杨邦友、张芳琪，新北市采访报道。